续上课哈。啊，在先上个星期我们已经讲到这个磁能的部分，那里面大概还有一个观念还没有交代的部分，就是这个磁的 force 跟 torque 的部分。那这也是在磁里面很重要的一个应用，因为它最主要的就是应用在这个在磁场里面的整个它所受到的磁力大小，是我们整个材料的应用上面是非常重要的。那最有名也是最拿了几个诺贝尔奖的一个例子，就是我们的霍尔效应。那针对霍尔效应的部分，其实我相信每一个同学在高中讲过一次，然后高中有服务才有，但是它受到的磁力的影响应该也是有讲到，只是没有感应，没有电动式差而已。但是到普物的时候，它就是非常确定的，就是讲了这个霍尔效应的部分。那我们可以看到，就是说这霍尔效应它基本上面，好，我们先看一下这整个的最重要的一件事情，是在霍尔效应里面的话，我们几乎是一个 quasi two dimension 的问题。那这个为什么是 quasi two dimensional 的问题呢？我们所讨论的这整块这个材料的部分的话呢，它的这个电流 OK 是整个在这个表面上面，你可以看到，等一下我们看到的时候，就是说你这个整个电流呢是在一个这个 surface 上面的部分。那我们如果把这个电流的话呢，它的方向视为 J 方向的话，换句话说，我的坐标系统 X Y Z 我已经定义好了。那把这个 material 放在一个磁场里面，那磁场它是 Z component 的部分。那我们可以看到，对这个material 来讲的时候，你会发现一个有趣的事情，就是说我们说如果这个 material 第一件事情，假设它的传导的 carrier 它是电子的话 OK， 那你在如果它是传导是电子的话，那我们可以从上视图来看这一个 material 的情况之下的话，我们说电流是这样子流，换句话说电子它的运动速度 drive velocity 它是这个方向的 OK。 好，所以你可以看到这个电荷本身它是一个Q 是小于零的部分，好，因为我们说是电子的部分。那当你是这个 drive velocity 是这个方向的时候， B 是这个方向，那我们可以看到它受到的磁力是哪一个方向啊？ V close B， 然后因为你现在你的磁力呢是等于 Q V close B， 那 Q 是小于零的部分，
所以我们看到它受到的磁力是这个方向。那当你这个电子受到这个 C 方向的X 方向的力的时候的话，那电荷就会慢慢的累积在这个位置上面。相反的，本来是电中性的东西，电荷累积电子累积在这个位置上，相当于就是电这边是正的电荷。那一旦你这样子的一个累积的情况之下的时候，我们看到的是一个在这个方向上面有一个电场被建立起来了。而这个电场一旦被建立的时候，电荷会受到这个电场的作用，所以我们看到的这个电荷是电子的话，那它就会受到另外一个力的作用。另外一个力是什么？另外一个力就是负的E H， 那它跟 FB 两个如果加起来是等于零的时候 ，OK， 我们就知道说这个电荷啊，它两个力平衡了，它不会再继续再累积在这个不会有再多的电荷跑到这个方位上面。那我们看到，如果我们把这个示意图画到这里来的时候，你就会发现这边是什么？这个地方是负电位的，然后这里呢，这个是正电位。没有问题。好，所以假设你用一个电表来量它的时候，我们说这是负电位，然后这边呢是正电位的，就是我们可以看到了我们的这个两端的电位差。那我们把这两端的电位差呢 VH 减 V0， OK，这个位置减掉这个位置的电位差的话，那就是负的 ，OK， 从零积到低的 EH dot DL。所以 EH 的值，其实你是可以从这边算出来你的 EH 值。好，这两个是负为负号，所以我们 EH 的部分的话是等于负的负号已经在这边了，所以变成是正的 V0， 然后 QV 这边是等于 EVV0 的这个 I 方向，所以你现在 EH 值的话就变成 VV0 的I 方向 ，OK。那换句话说，我们把这个结果把它再带进去以后，你会发现这是负的 V 零 V 零，然后零积到 D 就是低值的部分。所以 H 的电位是比较低的，在这个位置上的电位是比较低的，这个电子是高电位的部分。那我们可以看到这个 VH 啊，如果我们把它把它这两个的值，我们只取大小而已，就是 V0， 就是你有一个横向的这个电位差，而这个电位差我们一般就称为后电压。OK， 那当你知道后电压的时候的话，那我们常常把
EH 比上它的横向的啊，这个你所的给的电流，电流是 Y 方向，然后你给的磁场的大小，你把它做一个比值，那我们会发现这个比值啊，就是 NQ 分之一 ，OK， 好，那 N 是什么 ？N 其实就是我们的 J 所得到的，因为你的 current density，current density 是等于 NQV，OK，、okay? 那是 J 方向，所以这个 N 就是我们的 carrier concentration， 好，那电荷 Q 的值是 N 一分之一，所以我们一般我们把这个比值叫做 Hall coefficient， 那这个比值的话，就是换句话说，只要你知道横向的这个电场。横向的电场从哪里知道？从你两端的电位差，你就可以去测量出来。好，那横向的电场再除以你的横向的你的那个所施以的电位，所施以的电流跟你的加的电场磁场的话，那我们就可以得到这个 N 值。这个 N 值。却是我们知道这个 material 到底它的导电性质好不好，也就是到底里面有多少的 carrier， 好，它的 carrier 的浓度。就是这个 N 值，好，那这是我们一般说它是电子的情况之下，那你可以看到，基本上面，我们平常我们在讲，我们说我们这个是宽度是 A， 然后这个高度是 B。所以你两端的电位差你测出来以后，你其实电场的值就是把两端的电位差跟这个宽度来做一个比例的值，那就是电场的值。好，那这是电，如果你今天你的 carrier 是一个 hall，那情况会是怎样呢？我说后它的 Q 就是大于零的了。OK， 那 Q 大于零的时候，一样的这个 material， 我们从上视图我看到的磁场 B 是往上，好，那我们看到这个磁场 B 的部分。好，我们电流的方向是这个方向，所以你的 velocity， 然后 carrier Q， OK， 我们现在我们看到了它受到的力是哪，在哪个方向？它受到哪个方向？磁力 V cross B， 是不是这个方向？ OK，所以你看到它受到的磁力一样的是那我们看到电荷受到这个磁力的作用以后，那这边就累积了正电位，然后这边相当于就是负电位的情况，所以你 carrier 是正是负的话，唯一最重要的一点是我这两端的电位的高低就不同了。
样了解吗？好，这两端的电位高低就不同了。所以同样的，我们说在这里面一样的是一个横向的电场会产生出来，这个横向的电场当我的 QEH 加上 QFB 两个是达到平衡的时候，那这两个横向的电位差就是稳定的了。那我们看到这时候 EH 啊的值跟那边其实没有什么不同，只不过它的方向是不一样的，它的负的 V0V OK 好，所以你看到 VH 减掉 V0 的部分它是负的 EH.DL， 从零积到低的部分的话，现在你看到了它的值是等于 V0 V0、这边没有零哈，因为全部都是 V 而已，所以我们 V0 然后乘上 D 的部分，可以看到这边的电位差是正的，这边是负的，高电位一个是低电位的部分，好，那这是 Hall 跟 Electron 唯一不同的地方。那至于它的 Carrier Concentration， 你就去看你的Hall Coefficient 是等于多少，把从 Hall Voltage 然后 Hall Coefficient 你就可以知道我们的你的 carrier concentration 是多少。所以里面这个导电这个 material 的导电性好不好，它是半导体，它是金属，它是 Hall 在导电，它是 electron 在导电， Hall 效应你把它放进去测量一下的话，那你就可以马上知道。所以 Hall 效应本身已经是一个在材料上面的标准的测量的一个部分了。那这是第一个诺贝尔奖得主已经得到的结果了，到了啊，到达我现在已经忘掉，大概民国七十几年，大概1980几年的时候，那分数后效应产生出来了。也就是说在这里面我们设的我们假设的电荷不管是 electron 或者是 Hall， 好，它的 Q 啊是负一，然后这个 Q 呢 OK 好，这个 Q 呢是正的一的话是电荷电子的电量 1.6 乘以10的负19次方库仑 OK 好，那我们看到的这个结果到1980年代的时候，我们看到的是分数的后效应 OK产生出来，一样是在 two dimensional 的系统里面。那这个那时候的 two dimensional 的系统里面是怎么回事呢？就是说在你们如果对半导体有兴趣的时候，我们会发现说你常常是什么一个 substrate 就是一个基板，那在基板的时候呢，你现在可以去长东西，然后一层一层的去长出来以后，然后上面再长另外一个东西，
那在这一层里面，这一层的厚度如果长的厚度是非常非常的薄，很像这一个地方是一个二维的。举个例子，好像是两片吐司中间夹个起司好了，那一个起司就是类似几乎是二维的，就是一片薄纸而已。那基本上面，因为我们在长的时候，我们不可能说你只长一层，这个要长一层的话是并不是那么容易，然后甚至也很均匀的一层，所以它是一个准二维的问题。好，那在这个准二维的问题里面的话，你又看到了一些后效应的这个现象在这个系统里面。好，那这是第二次的那个分数的时候，在这个系统里面，我们把这样子的系统叫做一个量子体，那跟量子力学有关系了，引进来了以后，那在这个量子体里面，你有类似后效应的现象，在这个量子体里面，你就想象那个 substrate 好像是那个吐司，然后上面长的这一层就好像 cheese， 然后上面呢再继续再长另外一种材料，所以这个电子呢，或者是这个 carrier 都是在这一层里面运动而已，它不在这里运动，也不在这里走，所以它是一个量子体。OK， 好，这是准二维的问题。那到你们这个量子物理的时候，或量子力学的时候，还会再继续看后效应的问题。好，那同样一个这个问题。你已经看不到 B 是对它有什么大的影响，薄一点也可以，厚一点也可以。那你准，你到你这个系统的话，一般来讲，我们说做过了这个实验，你就不会去想说它到达这个系统里面有什么问题产生。但是对一个好的研究工作者的话，他把这样的同样的性质的实验放到这个问题的时候，他就看到了另外一片的不一样的物理现象产生出来，所以这是第二个诺贝尔奖在这个问题上面那得到的。好。